你只要在交易所购买 USDT， 再创建一个冷钱包存储 USDT， 然后高价卖给我，长期合作，你一天赚一个1到5万不是问题。行业小白的你听到这样的高回报，是不是怦然的心动，想试试白幽搬砖到底靠不靠谱？大家好，我是王老五，今天我为你避雷揭秘白幽搬砖的套路和骗局。虚拟币搬砖这个并不陌生，中间的流程说复杂也复杂，说简单也简单，但这种白幽搬砖日入过万到底是什么套路，可能大家并不知道。那我就以小白的第一视角带你们一探究竟。首先，我们根据粉丝的投稿加了一个所谓白幽搬砖的群组，联系了所谓的骗子管理员。骗子管理员首先热情地介绍自己是什么贸易公司，全世界都做回收 USDT 的业务，只要按照他们的操作，下载一个交易所买 USDT， 再创建一个冷钱包存储 U， 然后再卖给他，赚取中间的差价，循环的搬砖操作，每天都能赚个几万。根据骗子的教程，我创建了一个 OE 的 WeBit3 钱包，中间还问他这是不是洗钱。骗子信誓旦旦地说，我们是贸易公司白资，不参与洗钱。我想也是，只骗我的钱的话肯定不算洗钱，只算诈骗。我再问前期投资需要多少啊？骗子也给我画大饼说道，你想赚钱就多买一点，但是他们前期也可以小额，但公司最少支持500油起交易，也就是我最少要挨骗3500块钱。我问道，我买好 U 怎么该卖给你们呀？骗子也会亲切地介绍到，只要你往交易所的 U 转到你的冷钱包里面，然后再给他们截图，他们就会给我打款。只要截图就可以先打款后给 U， 还有这好事儿，我反复的确认，是我7.2块钱买的币，你7.59收，真的不是洗钱吗？骗子回复道，哪有洗钱就加3毛钱的，我们这边是正规的贸易纯资，不参与违法乱纪活动，属实给我看乐了。随后我就告诉骗子，我的 U 已经存进了冷钱包。骗子就说，你先把你的收款码发给我一下，我先给你的地址转一个 U， 确定这个冷钱包到底是不是你的。我一想白得的，就把收款码发了过去。没想到这里就是他们套路的开始。等我收到 U 以后，他们会问我 U 有没有收到，我说已经收到了，没有问题，你转账吧，我把 U 转给你。这时候骗子就会说，我现在不能保证这个钱包就是你的，你要把我这一个 U 再转给我，确定是不是你发送的，我们这边确定好就给你打款。然后他给我发了一个 WeBit3 OE 的收款码，看似很正规，对不对？他还反复的强调要打开 OE WeBit3 钱包旁边的扫一扫，转 U 过来，看看能不能正常的转账。这里就是一个套路。OE WeBit3 钱包的扫一扫是带有 DIPP 的浏览器功能，它不是一个单纯的地址识别扫一扫，扫描钓鱼网站的二维码也是可以直接打开的。我们首先打开二维码的解析工具，解析这个二维码。这里我们可以清楚地看到，这不是一个 TRX 的收款地址，而是一个钓鱼链接。这里我再反复强调一下，二维码转账之前一定要用二维码解析工具看一看，要是链接的话直接关闭，请勿操作。视频的最后，我为了戏耍骗子说道，摄像头坏了，你能不能发地址，我直接地址转账给你。骗子说道，这是防止你用别人转账必须扫描二维码。于是我也做了一个钓鱼二维码发了过去，让他继续转一个 U 过来。然后骗子就回了我一句，嘿嘿，今天白赚7块钱，终于没有吃亏。好了，这就是本期的所有内容了。如果本期视频对你有所帮助，请一键3连支持一下。我是王老五，我们下一期视频再见。